172.88斤小鸟胃男生，下午茶狂炫78一盒海胆水饺，不计热量不算费用，到底能吃多少饺子？今天我们去寻觅一家藏在居民楼里的饺子店。奶奶都是给你现包这饺子，这个是墨鱼海胆的。奶奶，你是怕我这孙子吃不饱吗？这馅儿挺多的。这个是手剥虾的，它这里面是有一整颗虾仁儿。我是让现场煮的，大家你们可以选择生的拿回家去煮。今天我刷抖音刷到一家卖饺子的，卖饺子那当然不稀罕，稀罕是他要张奶奶家饺子。买了4份，我是买了一份海胆的，买了一份手剥虾的，买了一份鲅鱼的，还有一份是3鲜的。该说不说，它这个包装确实挺精致的啊。我发现人就是会因为一些莫名其妙缘分来下单。它这个都是保温箱，它不会冷。一共就是4份，这都成那饺子山了。我们先来吃个海胆的吧。它这个是墨鱼汁儿的皮儿，然后它里面是海胆馅儿。它这饺子店是不能堂食的，就是你可以带回家去吃。说实话，我还是第一次吃这个海胆饺子呢。它这里面是还配了这醋和这辣椒。今天我愿意尝试。我先空口吃一个，看看它里面是什么馅儿。它这个好鲜呀！它这墨鱼汁的皮儿别有韵味儿。它这饺子一份是15个，然后我是买了4份，一共就是60个。咱就是那先浅尝辄止一下吧。太好吃了！这儿还有8个。没想到这另一个张他奶奶这么会做饺子。它这海胆一点都不腥，是满满的一个鲜味儿。它这每个饺子个头还挺大的，然后里面馅儿是非常的充裕。最后2个了。来吃这个，就是勉强能接受一回这醋的味道。好鲜啊！这饺子无论是蘸不蘸醋，都味道特别好吃，它本身那鲜味是够在的。今天成了张饺子专场了。我当时去买饺子的时候，我还纳闷呢，它这个是藏在居民楼里的。像大家你们平时吃饺子的话，你们都喜欢吃什么馅儿呢？还有4个。馅儿真的是完全都包不住，全都是馅儿。还得是现包那手工饺子好吃，跟那种速冻的口感完全不一样。一盒吃完了又，来吃第3盒。我刚把它那虾给吃进去了，这是那个手剥虾的。这个现剥虾的我就不蘸醋了，还是空口吃好吃。好吃。
第3盒吃完了，最后一盒有点舍不得。这是鲅鱼的。谁家好像能吃4盒这饺子呀？60个吃完了。我还在楼下买了1盒这蛋挞，还不错吧？这6个我是花了10块钱。这蛋挞的话就当做是饭后甜品吧。我试一下，我能不能一口吞进去？最后一个了，粉丝先吃。